在遥远的群山之间，有一片被世人遗忘的森林，名叫迷雾森林。这里终年被淡淡的白雾笼罩，外人很难找到入口。然而，森林深处藏着一位神秘的守护者——艾瑞尔。他是迷雾森林的唯一居民，也是这片土地的守护者。传说中，迷雾森林曾是精灵的家园，但100年前的一场灾难让精灵们消失无踪，只留下艾瑞尔独自一人。他继承了精灵王最后的嘱托，守护这片森林，避免它被贪婪的人类摧毁。他的存在成了一个传说，而迷雾森林则成了探险者心中未知的禁地。一天，年轻的学者伊凡来到森林边缘，他听说迷雾森林里藏着世界上最古老的智慧之书，那本书记载了失落的魔法。尽管村民们劝阻他不要踏入迷雾森林，但他的好奇心驱使他义无反顾地进入了那片神秘的雾霭之中。进入森林后，伊凡发现这里的环境与外界截然不同。森林里充满了奇异的植物，空气中飘散着淡淡的荧光。然而，每走一步，他都感觉到有某种力量在观察着他。就在他快要迷失方向时，一道清脆的声音在耳边响起：“你不该来这里。”伊凡猛然回头，看到一位身披绿色斗篷的女子站在一棵古老的橡树旁。她的银色长发随风飘动，眼神中透着一丝警惕。“你是迷雾森林的守护者？”伊凡良雅地问道。艾瑞尔微微点头：“这里不欢迎外人，你最好马上吃开。”“我不是来破坏森林的。”伊凡连忙解释：“我只是想找到那本智慧之书，我想解开古老魔法的秘密。”艾瑞尔沉默片刻，眼神中透出一丝犹豫。古老的知识并非每个人都能承受，艾瑞尔说道：“如果你想得到它，必须通过森林的试炼。”伊凡毫不犹豫地点头答应。他被引导到一片神秘的湖泊前，湖水清澈如镜，但湖中心有一座漂浮的石碑，上面刻着灰色的符文。艾瑞尔告诉他，只有真正理解自然法则的人，才能让石碑上的文字浮现。伊凡静下心来，仔细观察湖泊的变化。他注意到湖面上的倒影和现实世界并不完全一致。他开始思考大自然与魔法的联系。终于，他伸出手，轻轻烘碰湖面，湖水瞬间泛起金色的光芒，石碑上的符文逐渐显现。艾瑞尔看着这一幕，眼中闪过一丝欣慰。“你通过了试炼。”艾瑞尔微笑着说，“智慧之书在森林最深处，我会带你去。”穿过层层迷雾，他们来到一座由树木缠绕而成的神殿。神殿中央，一本古老的书籍静静地悬浮在空中，树叶自行翻动，散发着淡淡的蓝光。一番平息凝视，他终于找到了梦寐以求的知识。“记住，知识是武器，也是一种责任。”艾瑞尔轻声说道，“希望你能用它带来光明，而不是灾难。”一番郑重的点头，他知道自己肩负着更大的使命。他带着智慧之书离开迷雾森林，而艾瑞尔则继续守护着这片土地，等待下一个值得考验的路人。